你知道世界上最大的一尊弥勒在什么地方吗？如果5·1节啊，您有来到乐山大佛的打算，这条旅游攻略一定要点赞收藏起来。大佛呢非常的大，那么来了以后该怎么去玩呢？怎样可以少排队呢？哪些是值得我们去打卡的地方呢？有几种游玩方式呢？关注阿木木，带大家走进乐山大佛。我现在站的是景区的北门，从右手边直接刷身份证就可以进入了。如果您有特殊票务的一个需求的啊，在我的左手边看到那个地方没有？有一个票务的综合中心。您可以去办理。为了让大家少排队啊，我们景区呢是分时段购票的。您买的哪个时间段的票，您就哪个时间段来就 OK 了。那已经检票进来了，进来以后啊，一定要注意一点的是呢，我们这儿有一个3岔路口，往右手边走，看到了吗？这个方向直接就出景区了。那么左手边的这儿有一个大大的一个佛字，这是由我们当年苏东坡所题写的。往左手边呢徒步333个楼梯，直接可以到达佛头。右手边呢也有一条路，这条路呢路途比较遥远，选择的人呢不多。我们在走的路途当中啊，看到旁边吗？有很多蜂窝状的孔洞。有人说这是有人在这里练了一指禅。那么到底它是怎么来的呢？有没有人知道？评论区可以告诉我。现在我们开始徒步333个楼梯了。为什么是333呢？这个楼梯主要是给大家许愿的，3加3加3等于9。祝愿走过这个楼梯的朋友们能够长长久久，幸福长长久久，健康长长久久。大家打出4个字：长长久久。右手边的这尊佛像啊，它和乐山大佛是同一时期的，已经有1000多年了。但是呢，它的头、它的身部已经风化得面目全非了。为什么会是这个样子的呢？因为它的材质是红砂岩。红砂岩呢方便开凿，但是呢极其容易风化，质地呢也比较软。比如说，你看我们摸上一把都有红红的这个砂。那么乐山大佛呢，经历了上千年，会不会也是风化成这个样子的呢？这里就是3江交汇之处了，看到我的右手边了吧？分别是青衣江和大渡河。靠近我这边的是岷江。古时候啊，3江交汇之处呢，经常发生船毁人亡的一个事故，所以呢，才有了修建乐山大佛，用于镇压3江江水的这个想法。那么右手边呢，看到没有？那个白色的房子就是我们当地乐山的城区了。乐山呢，不仅仅可以打卡乐山大佛，我们当地的美食呢也特别多，比如说跷脚牛肉、钵钵鸡、豆腐脑都非常的多，欢迎大家来打卡我们当地的美食。这里啊，一般我们是不拍照的，叫做龙丘。看到旁边有条龙了吧？它的手和它的脚都被束缚住了，一般呢寓意拍照不是特别的好。终于走上这个楼梯，就到达我们今天的重要的地点了——乐山大佛了。上面呢写了4个大字“乐山大佛”，这是由我们当地的名人郭沫若老先生所题写的。下面呢有一副对联：“大江东去，佛法西来。”最顶上呢分别有一个字，组成之后呢就是大福，寓意着走过我们这个门的人啊，每一个都能够大富大贵。看到没有？我身后半个佛头呀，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乐山大佛了。但是我们上来以后啊，正常情况下是先看我身后的这一座古寺凌云寺，因为是先有的古寺，再有的乐山大佛。那么这个凌云寺的凌字啊，很多人来了以后啊，会认为它是一个错别字。你们认为它是不错别字呢？首先那个3点水啊，代表的是3条江：青衣江、岷江和大渡河的一个河水。虽然这个寺院在我们当地来说规模不算大，但是呢，在我们当地属于是香火最为鼎盛的寺院之一。那么看完这座寺院以后啊，我们就去参观我左手边身后的这一尊乐山大佛。由于它的体积实在是太为庞大了，所以呢，我们一会儿去找到近距离的位置，带你们一起去了解它身上的故事。我的身后，这就是全世界最高最大的一尊摩崖石刻造像了，高度呢是71米，相当于电梯公寓的24层楼的高度，始建于唐开元年间，公元713年。那么它的顶上耳朵和它的鼻子材质最为特别，是用木头做的。那么至今为什么用木头做呢？它是一个未解之谜。就在它胸口这个地方呀，在1962年的时候呢，曾经也发现了一块暗室。那么关于这个暗室的里面，具体它以前是用来做什么的呢？那么关于它的手臂呢，左边和右臂高低也是不同的。那么为什么会导致这样的一种现象呢？也是一个未解之谜。那么据说啊，它的一只脚丫子能够容纳上大约2辆大巴车，人都能够站上去，大概200多个人。所以整个乐山大佛看起来呢，既庄严而又神圣。那么关于乐山大佛，既然您都已经来了，那么一定要下去抱抱佛脚。怎样可以最快的到达我们佛脚的位置呢？我呢现在带您下去抱佛脚。从我们佛头走过来啊，往身后这条路走，直接走下去就直接可以下佛脚了。我身后啊这个地方就是你们过来排队下佛脚的一个大栈道了。那么正常情况下呀，从这个地方排满的情况下需要2个半小时。
小时到3个小时才能到达我们的脚下。如果您五一节有来这个地方的啊，让您感受一下什么叫做排队3小时，观景5分钟。这就是我们排队下佛脚的一个栈道了。我们全都是修在这样悬崖绝壁之上的。如果胆小的呀，这个栈道估计还不能走呢，因为栈道呢是越走越窄，所以呢会排老长的一个队了。现在是5点钟，我们依然下来以后呢，还得需要排队。那么马上呢，我们下去之后就带你们一起去抱佛脚。这个地方原本是给我们去休息的一个地方，同时呢，我们这些崖壁啊，全都是一些文物。我看到有好多人刻了很多的名字啊，五一节人肯定会特别的多。如果您也走到这样的一个地方，所以呼吁大家呀，文明出行，文明旅游。终于到达乐山大佛的脚下了，很多人来到脚下以后啊，咔嚓2张照片就回去了。其实来到这儿呀，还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那就是抱抱我们大佛老爷的腿了。希望大家能够把福气都带回到您的家里面去。那么整个乐山大佛呢，它非常的壮观，不同的视角呢看到的都不一样。您从山上永远看不到脚下的一个风景，所以说呀，哪怕是五一节，您排了2个小时、3个小时来到我们的脚下，我也觉得是非常值得的。那么除了我们这种游玩方式以外呢，很多人说啊，木木我不想排队，那么有没有另外的方式呢？那么您还可以选择乘坐三江的一个游船，在哪里去乘坐呢？用怎样的方式呢？接下来我带大家去码头，这里啊就是我们整个乐山大佛的游客中心了。如果您是选择坐船的啊，到我们码头以后呢，在旁边买上1张票，进入候船大厅以后，就可以乘坐三江的一个游船了。整个乘坐40分钟左右，可以在船上呢观看到我们整个景区是一尊躺在三江江水里面的一尊睡佛，并且可以近距离的和我们乐山大佛呢来1张照片。那么同时参观结束以后呢，会回到我们这个地方。当然，乐山呢其实美食和美景呢各占50%。参观完景区以后呢，美食呢也是必不可少，必须要去打卡的。关注阿木木，下一期带你打卡我们当地最值得的美食。